哎，你听乌鼠那一声，哎呦，我在老家都能听见，能传山东去。哎呦，哎呦呦呦，确实是大，看着大紫了吧？啊，这个确实大，什么货？哎呦呦，大乌皮哎！哎呦呦，这玩意儿行哎！哎呀妈，这个好看啊，好看啦！花公鸡了，籽儿眼瞅着红了。哦，快点儿！他们呢？这下来了一个，老俊了，真漂亮这个玩意儿。我跟你说啊，这就该着谁一踩就是谁一踩，就这个家伙哈，在30-40米，反正看见的是简单的，这就该着谁一踩。哎，有三花了底下，这个里头有小崽了，有小三花了，看我这个，看我呢，现在太好看了，哎，通红啊！那一声喊的啊，那我都哎呀控制不住了，我天，他小点声，我一下控制不住了。哎。老杆去年的，这个货你说怎么回事呀？去年老杆，这应该是去年的老杆，嗯，这里边没有前年的老杆，这里边没有进来弄的。这玩意儿反正啊，以前有啊，现在没有了。就是赶上谁的财呀，这是。那这小三花，以前别人来的时候可能巧了他没出土，然后我们来了，它长个大乌皮。这么看最少得出土2年以上了。哎，这个东西行，行。来，行啊，给我照一下子，来，给我照一下子，我留个纪念，给我照一下子。铁杆鹩子，这就叫铁杆鹩子。正常这个人参这个种子啊，它到了时候它就这样，哎，它这么耷拉下来。籽儿沉了，它也坠下去了。这种就叫铁杆鹩子，不好意思了。哦，你捆锁。行，我先把杆下了，别，哎，这滴溜点的。这有小三花了。这个货行啊，这还有个三花的。那还有这块还有一个，哎，那还有一个三花。不是，那不是，这个是的，那不是，不是三花。你看这两玩意儿长挺像啊。这两个是三花，那俩是三花。那下子去把这个籽儿埋上，把种子埋上。很多人说这样式埋不长，它自个掉地下它都活，你更别说埋上了。就是。你看啊，这会儿过来看看完了。把这个木头给你弄走它，今天。哎，对。就这样。这会儿给你看看，哎。它这个头是弯弯着来的，弯弯着长的，这块是原路，我看一下是吧？这一屋的是原炉，这么长的头，你看从这儿开始，它弯弯着来，这么弯弯，这么样上来的。嗯，这家伙行了，够用了，够用。我在这找这个须哈，找老半天。你看我这样扒这么老远吗？我以为哈，它是这么扎下来之后，然后那个须条这么往上反，这么夸找它正好。我这抠这么大坑，我也没找着这个须。嗯，这须那个须不。你看这就只是磕叉磕着小细须条，你看吧。须头还这么长呢？你看吧，磕叉磕着那么长。它只要是往上反，你看，只要是往上反，它就长。哎，你看，哎，啊，再找这根。哎呀，这玩意儿不好弄啊，这玩意儿我还得夸这头啊。哎，你得夸那头。反正往这边翻了，我看是。反正抬身这个活这是怎么事呢？就是一点一点捋着找，顺着找。哎，细致活。对。呀，这活就得我干呐，他们都不行。对，我们那些都不行。不，你看，真是一半年没劲。拿打门子。哎，你能叫把头？现在把头都成司机了。把头现在是一天不如一天了。这个把头，这玩意儿快出来了，快了。须条是没得说呀，再往上翻。这个须条能长啊？它要上来呀！你看这还没变细呢。我看它要上来，磕叉了。翻上来了吧？这就长了。翻上来它就长了，但是它不变细才好呢。哎，翻上来就长了，我告诉你吧。还不变，好。哎，好，再长，对，再长，长，猛长。哎，磕叉了。你，哎呦这须，哎呦这须好，哎呦，这是水须都出来了啊！小水须都出来了。这个玩意儿可是。哦，这个须可是真不短。更漂亮，是不是嘎嘎的呀？嘎嘎的，老好了。这个玩意儿啊，你们看，你看这绑头纹真好啊！这玩意儿这个头好看啊，一起一歪一坐，哎，它就这样式的，把这个头往回这么一坐，这好看。
它为什么做呢？就是弹了一下子，弹了一下子之后，从这重新长了头。但是重新长头有个什么毛病呢？它这个毛这个顶须就要格外多，你看吧。一样，如果没有这几根大顶须的话，它也顶不起个大皮叶杆。对啊，然后越长这玩意儿以后越老越轻，这样的须就是清须嘛。哎，你看吧，它就没有那么多毛毛，看吧，这个就叫清须了，慢慢越长越轻，越长越轻，到后边就剩几根儿。对，就剩什么，就这些到以后自个儿全就掉了，能剩个一个俩的。这个玩意儿该说不说的不小啊，你看。哎，小是不小，长短数也行啊。得50公分啊，长短数也行啊。 ，50公分是有。它这个头真好，这个头好看，该说不说的。这个头伸开真不短。要是顶上这些小顶须再少点好了。大顶须太要顶须再少点，那5匹也就出不来了，就得4匹我跟了。你说，他要是4匹也比他现在5匹好。那肯定的，顶须少了嘛。顶须少点。打包吧。 OK。